台视艺术家黄冠宇的大地之爱画展4月7号在台南新营明治市政中心举办开幕仪式，现在我们就一起去现场看看，感受一下热闹又充满正能量的氛围吧。已经在台湾打出字号的疗愈系画家黄冠宇最近引起画坛一阵旋风。2022年4月7号上午，黄冠宇又在台南新营市府明治市政中心举办大地之爱创作个展，因为画风独特，作品充满了无形魅力跟吸引力，所以这一次的大地之爱画展吸引了不少贵宾跟民众前来欣赏。画展现场还请来南投县信义乡的咖啡王子提供又香又浓的咖啡，甚至连主持人都可以上台高歌一曲，炒热气氛。黄冠宇说，自己创作的疗愈系作品就是要让大家轻松快乐，感受画中之美。希望呢，将这样子的疗愈的艺术也带到了我们的台南，然后希望我们台南的所有的艺术家，在艺术的创作过程中，更有灵感，更有创造力，然后结合我们所有的，台湾的这种，发起的这种艺术的氛围跟其他商业的一些结合的契机哈。年轻、热情、活力又充满感性、理性的黄冠宇说，他的画作呈现出完美的线条，有艺术创作的火花，感受出天地万物的感情，以充满灵气的作品希望能够帮助大家走出疫情。自认为有佛缘的黄冠宇说，他很感谢台南市议员陈坤和跟圣觉士智远法师以及很多亲朋好友从各地来到市政府的明治中心展览会场来给他加油打气，尤其是圣觉士智远法师就给他很多灵感跟创作的启发。管理老师呢，他那个非常用心，而且在他的一笔一画呢，其实是非常聚精会神的。我们详细的看呢，你用心的去看啊，而且是用我们的真眼人第三眼，你眯眯的去看啊，你可以看得出它里面的那个诀窍的地方。那时候的感受呢，叫做不可思议啊。黄冠宇这一次的大地之爱画展从2022年4月6号开始展出到4月29号为止，因为整个展出的期间不到一个月，民众要赶紧把握机会跟时间，走一趟台南新营的明治市政中心一楼大厅，感受黄冠宇的创作之美，体会温暖快乐的大地之爱。记者陈文旭、萧朝全、李佳晶台南报道。